庞健儿事业得意，感情生活亦备受关注。皆因佢太太系新世界郑裕彤孙女郑智文，而两人情路亦有唔少波折。今年42岁嘅庞健儿比郑智文年长4岁，两人04年拍拖，但拍得低调。出席活动大多前后脚现身，一见记者就松手分开走。拍拖8年，两人亦分过手，但最终亦复合。据知，因为庞健儿中意郑智文够朴素悭俭，唔似其他女仔咁爱名牌兼大洗。鬼主意多多的庞健儿求婚时藉口同女友放狗，由狗狗担住戒指成功求婚，可惜就好事多磨。两人2010年订婚后，庞健儿妈妈陈竹如2年2月逝世，之后庞老太洪少珠又在年底过身。当时郑智文以半个家属身份陪在准丈夫庞健儿身边出席丧礼，只是他们的分歧亦因此而压后，12年3月先拉埋天窗。你爆料我霍金，爆上500，爆片1000，爆料内容一经独家采用，单日总点击成为全星期最高，再涨1万，全月最高再多3万。你爆料我霍金，有料爆即刻 send 一周肯爆料热线95572778，一仔帮你踢爆。